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龙。今天呢，我要给我的车新装2样东西。第一个就是我这个天幕，这个天幕上次拆下来之后，我就放在家里边，一直没动它，就等着今天来装。因为今天呢刚好彪哥也在，所以呢就2个人合力把它给装上，不给擦干净。之前拆下来的时候，上面好多尘啊，很多灰尘。现在抹干净了，待会就把它给装到我的那个新车上。热缩管，把它套上它就可以。可以这样子防锈了哈，这样子一吹就好很多了哈。对，你看很贴身，看起来搞出来就行。赶紧走开，走开。好了，现在2个已经装上，还没有锁死。它下面要调整一下位置，挂上去。有个动手能力强的姐夫真好。对我姐夫来说的话，安装天幕应该小意思了。之前我一个人安装的好累的，2个人应该会轻松一点。我把这个车头调转一个方向吧，装在那个主架那一边。就是要先把这个螺丝给拆掉，然后在这2个孔固定。哦，它下面顶住了。对呀，它下面有条杠顶住了。对。现在我们试着是拆一个螺丝，看看能不能把它给拆出来。这里有2个孔的，固定上。它里面有什么？这里就上不了垫片了，那就没用了。只能螺丝从里面穿。对。我们先上一头看一下好不好？好，好。这个确实不好拧哦，还好有姐夫在这里啊。彪哥在这里，不然的话我都不知道怎么弄这个螺丝。这里凸出那么长，应该放过那边去吧？哈，这个就挪过来一点是吧？现在看一下这个天幕，这个位置合不合适？可以了，彪哥，就这个位置吧。先把这个螺母给固定好，固定了再来解决那根长条的螺丝的问题。彪哥说这个螺丝太长了，要去换一个，不然的话很难拧进去。去买一个短一点的螺丝。像我以前一个人装，我都不知道怎么装过来的。我们2个人为了装这个天幕出了好大汗啊，因为今天天气特别的闷热，然后呢那个螺丝特别的难拧，所以呢现在彪哥他去换螺丝了，我在这里等他。因为这个车顶行李架呢，它是风铃铁骑专用的一个车顶平台，然后我用的这个天幕呢，还有它所搭配的这个配件，跟它有点不太适配，所以说要费很大的功夫。然后今天除了安装这个天幕呢，我还需要安装一个风门板，就是把这个备胎取掉。因为我觉得这个备胎，其实我在自驾这3年去了那么多地方，很少情况下需要用到备胎的，所以呢，我决定把这个备胎给取掉，并且呢，我现在这辆车它用的是 AT 胎，就是说比那些普通的轮胎要好很多的。所以说呢，综上考虑，我觉得还是把这个备胎给取掉。毕竟我去很多的地方并不是高强度的越野，不会说专门走那些特别烂的路。刚刚快递送过来的这个尾门封板正好到了，太好了，今天也可以把它给装上。拆掉这个备胎之后呢，就可以给我这个尾门减重，没那么大的负担，对吧？我看一下，应该可以吧？不知道能不能拧得上哎，试一下吧。对，铝合金螺杆就不会生锈嘛。对。大功告成，就这样子固定了。因为它整个天幕外表都是黑色，所以说跟那个车框它是搭的，车顶的行李架也是黑色嘛。看着没那么明显哈。融为一体。辛苦你了，彪哥，满头大汗。今天是特殊，今天比较热哇。对啊，今天热好多啊，我也是衣服都湿了。把这些工具都放回来，这个风板待会要去装的，把它放回车上去，牢牢的安装上去了。比我之前的要安装的美观很多，因为我之前呢安装的时候它是有一点斜的，并且呢因为拧得不紧，所以说它是有往外翻的一点点。这次呢我们拧得特别的紧，它是正的挂在上面的。现在可以放心的去安装那个尾门风板了。原本呢是打算买顶火的他们新出的那个备胎联动支架，但是他们还没有上市，就说可能还要1个多月吧，这时间太长了，就不要那个备胎支架了。反正感觉这个备胎我也不怎么用得上。已经跑了441公里，平均油耗是14.5。这个14.5的一个油耗呢，是我跑的441公里的平均一个油耗。但是最终一箱油跑下来的平均油耗是多少呢？到时候给大家揭晓，算一下。
这是我之前买的咖啡豆，挂在这里好香啊！这风一吹，满车都是那个咖啡的奶香。现在出发，汽车服务中心，然后把我的车直接开到工作位上去。它那个机械钥匙是在这个电子钥匙里面的，我要拆下来。哎，可以了，就是这个。要装的就是这个风板。对，车子是我的。这个坦克300好像改的比较亮一点哦。它是官改的啊，官方改的。哦，官方改的。对，风铃铁骑，就是顶火跟长城官方改的。好重，我的门都掉下来。掉啦！我现在改成卖咖啡嘛，打卡搞不下个礼拜就出去了。哇，带着咖啡的旅行哎，街头咖啡车，哇塞，全都是做咖啡的吗？制冰、冰箱、咖啡机，哇，好齐全啊！我昨天在江边打卡，好多人打卡。我在江边看到有很多卖咖啡的，就卖奶茶、卖咖啡嘛。我这个要5度电，要5度电啊？那你这个是到时候要旅行，就是把这个带出去。我想去哪一个城市，我想停下来，我也可以搞点油钱。啊，像这个打卡点，哎，师傅，我搞专门住一天或者2天，一路玩一路就旅居的生活嘛。旅居生活，顺便做点小生意。那你这个车如果装满这些设备的话，应该睡不了了。我睡得了，还睡得了吗？我也可以转棚，加上我车顶帐篷被我拆了，这个活动的嘛，这个也活动的嘛，这2个一拿就可以睡觉了嘛。哦，就是单人就可以，双人就不行。我曾经加工了，我下面哦，你自己做的？我是要加工放好多东西的，奶油嘛，糖嘛，还有这个炼乳嘛。对，哇，这个设备好齐全啊！我这是现做，因为你这些设备就是现磨的。我全部是有些粉就是手冲哦。你这个没有烂啊？你说哪里烂了？不是，它门掉下来了，它这个门有点往下压。哦，有点往下压。这太重了，这个胎哈。它这个车身都贴满了，品一杯咖啡，感受浓浓的乡愁，跟着咖啡去旅行。这个备胎已经拆下来了，这备胎好重啊！诶，摄像头也拆了。要装上这里的。哦，装上那里去了。对啊，你这个不要的吧？对，那个是不要的。对。对啊。这个年版不好是吧？没有第一批的，第一批的。也没实想就我给他啥都是还是改啊。拆的是什么？那个机锋板。还是你们这里工具齐全一点。我自己弄的话，可能要弄好久哦。你肯定弄不了啊，又要接线什么的。是啊，拆你也拆不出来。它这个接的应该是高位的那个刹车灯哈。这个不是，这个不是哦，这个摄像头的。摄像头，高位单子在这里。摄像头都拆下来了。对，是我的牌子，一路发。哇，这样子看它这个胎好大呀，又重又大。那你可能你真的换备胎，可能不是那么好换哦。对呀，很重，抬起来都吃力。已经把整个备胎都拆下来了，还有那个备胎支架，正在装这个风门板，但是得花不少的功夫啊，因为这风门板呢，它要接那个刹车灯的，就是它会亮光的，所以说要接线，然后呢还得把这些七七八八的螺丝那些都拧上。你为什么之前用的那个车顶帐篷不用了？去大南山差点把我吵死了，吹翻我了。吹翻你了，吵死了。那个质量不行。不行哈、哦。睡到里面，然后1个晚上没睡好，睡到天晚，一拆以后呢丢了。我那个本来是车顶帐篷连在一起的侧帐。我也不习惯那个东西。我改了好多。要2个帅哥在帮我合力安装才可以。你这个加进去，官方的吗？对，官改的。它出厂就是这个胎。不行啊，我们这个不加到那么。它调了速比的，它3点多调到4.55的速比。所以说它换胎基本上没什么。像如果你们这个要换成大尺寸的那个轮胎，对，他不给你搞。要自己去弄。可以了。这样子装就可以了。U6放。好。两間耳蛇棍小腳好吉哦，哈子棍磨的，剩下的都是我的了，要带回家了。对，放好来，不要扔哦。到时候要用的这些。装完整体的效果就这样子，一踩刹车它也亮灯，形成一个 X 形状。
哇，这个备胎好大哦，超级重了，我到时候不知道放哪里了。后排整个大半的空间都占了。唔緊要啊，唔緊要，就放樣得了。啊，想那種啊，到時候放奶。我現在踩着火試一下，那個攝像頭正不正常？正常啊。不過佢好像比較淺啲，比較淺啲。因為之前我看到那個東西沒，跟他看到你。把我後面整個位置都占了，抬都抬不動。當時抬上來是2個人一起抬的。現在回去了。好了，回到來了。現在要把這個備胎轉移一下，我要把輪胎轉移到我姐姐的這輛車上去，就是我這輛舊車，因為只有我姐的倉庫才放得下。我這個輪胎太大了，沒法抬到我們家樓上去。哎，彪哥到了，幫我抬一下，一起抬一下，因為這個輪胎太重了，抬不動。對，這個很重。好，放下來一下。重啊！对，放哪里啊？放后备箱。那个轮胎那么重，我感觉我的门都有点坏了，有点声音了。好吧，回去了。你衣服有没有弄脏？没有。没有，那就好。回去洗一下。到时候你帮我放到你们那个仓库那里去吧。放仓库那里放着。哇，今天的任务总算是完成了，包括这个天幕的安装，还有那个尾门封板的安装也已经搞定了，太开心太开心了。我觉得那个备胎拆掉呢是一个很适合我的决定，很多人可能觉得不正确，就是觉得应该带上那个备胎，万一在路上发生状况了，或者轮胎爆了，都有一个可以备用的。但是我觉得我应该遇不上这样子的情况，祝我一路顺利吧。然后刚刚在那个改装店认识了发哥，发哥呢他也是一个旅行爱好者，他特别喜欢去各地旅居，他还有一个计划呢，就是边卖咖啡边旅行，然后呢在路上实现自己的可持续的一个旅行之路。现在先回去吃饭了，忙了一天，浑身都是汗。咦，关机，没有吃的，这是三脚架。他看到没有吃的，扭头就跑了。